面对全球染病人数短短37天从2000万大关到超过3000万例，疫情没有趋缓迹象，还是不能轻忽。记者陈子白、林英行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当天焦点带你来关注2022台北市长选战，国民党立委蒋万安被台面上认为是最有可能会披上蓝袍的候选人，至于民进党则是点名是卫福部长陈时中，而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被外界认为是最有机会接棒台北市长柯文哲，而这3个人在昨天都同框出席了台北市药师工会的活动，也让人感受到这个选战是否已经提前开打。药师工会来勉励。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、卫福部长陈时中，短时间内两人再度同框，彼此礼貌性握手，但接下来坐在台下却是零互动。出席台北市药师工会活动被点名想选台北市长的人都来了。和陈时中敬酒，立委蒋万安最可能成为国民党2022的台北市长候选人。呼声高的他和民众拍照握手，来者不拒，但陈时中也不遑多让。一连献唱好几首歌曲，还和被称作港湖胖虎的立委高嘉瑜同台飙歌，竟然让副市长黄珊珊聊了 key。用歌声互尬 PK， 比拼人气，也让人感受到北市长选举的前哨战。社会好像有这个氛围，但我自己是没有。想太多，没有，一直都很一样，都一样，很平常。很有默契的否认选举烟硝味。北市长选战虽然还没开打，但3人